大家好，今天来继续分享我的长篇小说《土楼情人》的片段。2017年，我的长篇小说《土楼情人》第六章在美国文学城网站发表之后，一位读者的留言，他说我的文章太长，没有时间看。我觉得他说的很有道理，如果在每章发表之后写一个本章看点或者简介，可以节省读者的时间。现在介绍第七章的看点。第七章，大年初一，将近20000字，看起来很长，其实作为一个剧情来演出的话，5分钟就过去了，很多细节是小说语言不可缺少的。这是知青们来到土楼山区的第一个春节，云娘一早就来到永昌楼，把永峰从被窝里叫醒，请永峰到新永昌吃饭。在云娘的心里，永峰已经成为她生活中最重要的异性朋友了。永峰从床上起来之后，云娘还有意提起岑颖的话题，就是要看永峰的反应。永峰实在不好意思，只好到云娘家拜年吃饭。期间有位高个青年到云娘家请永峰到他家喝酒，永峰只是随口也请云娘一起走，他非常开心地跟在永峰的后面，不想永峰离开他的视线。大家在云娘家吃完饭后，到楼上看云娘的房间，桌子上有一张云娘穿军服的照片，永峰只赶云娘的旁边还有一位男子，只是没有洗出来，他猜测这位男子就是陈东勇，后来果然被他猜对了。永峰的这种细心也源于对云娘的好感。云娘还对永峰说，大土楼每一个房间都是相对独立的，你从自己的厨房到房间要爬几层楼梯，要经过公共场所，而你要到别人的房间却轻而易举，比如一个女孩子往往是自己居住一个房间，父母在另一层楼，而有个男孩子就住在他的隔壁房间里，父母根本没有办法看管自己的孩子在男女情感上不出事，所以出轨的事很容易发生。云娘的叔叔就是因为这种故事而远走他乡。在大土楼里居住，自有空间的秘密性完全消失在公有空间的公共性里面，父母晚上要给孩子盖被子没有办法，孩子是和谁睡觉真的不知道。这个住在大土楼容易出轨的故事也很现实，是热门看点。请看云娘说的一段话。喜来叔叔原来也是住在永昌楼，解放那年爱上了一个地主的女儿郭怡农。这个女子从小读私塾，才貌俱全，性格开朗，但是家里被评上地主身份之后一直郁郁寡欢，碰巧他们就住在永昌楼4楼的隔壁。他经常向他述说内心的苦闷，他俩经常进入对方的房间一起看书学习，相互爱慕，直到完完全全的现身。怡农的父亲是1950年去世的，父亲死后，怡农的寡母如苦寒心继续拉扯着四个子女。我的叔叔看着他靠一双小脚颤巍巍地在家里走来走去，不声不响地忙着干家务活，不禁对这位平凡女子的勇气肃然起敬。在他眼中，她是传统的贤妻良母的化身，集伟大母爱为一体。怡农母亲住在楼下，根本不知道我的叔叔和怡农已经是爱得如胶似漆，早已偷食禁果。后来母亲发现，母亲流着泪没有责怪他，怡农自己内心愧疚却病倒在床。我叔叔在永昌楼脸面尽失，正好抗美援朝征兵，我爷爷要他去打仗，他还犹豫着，怡农拖着病体对他说，好男儿志在四方，你如果爱我就去打战，我等待你凯旋归来。为了他，我叔叔走了，4年后他回国已经是营级干部了，回来找他，但是怡农已经嫁人了。因为他母亲常年累月被批斗，面对无所不在的政治上的压制，日子过得几乎喘不过气来，正好有个死了妻子的南下干部看上怡农，他母亲要他自己做主，但他还是要等待叔叔的归来，不想嫁给自己不喜欢的人。他的三个弟妹到处被人欺负，18岁的大弟弟有一次在厨房操起一把菜刀来，就要去拼命，为了家庭，他只好流着泪屈就出嫁了，父母的日子也好过多了。元宵节晚上，程坚等人到公社看文艺演出，看到了田螺姑娘下凡盖土楼的话剧。田螺姑娘后来参加革命队伍，原来那是从四菜一汤的田螺坑土楼传说改编的，把世界文化遗产田螺坑土楼传奇放到1969年的土楼知青故事里，我觉得非常真实。
因为田螺姑娘下凡的故事百年前就有了。这个故事可以增加读者的兴趣，不过这一章那么长，你不注意的话就没有印象。永峰和云娘在元宵之夜到外面赏月，云娘向永峰说起养鸭少年黄百三郎首创田螺坑土楼的故事时，云娘逗笑永峰改行养鸭，娶个养鸭姑娘纯守经验，其实就是在推荐自己当这个姑娘，因为她也是从小就挑着沉重的竹鸭笼上山下田养鸭了。永峰为了避开敏感话题，他把话题放大，土楼乡村真的不错啊，养鸭看牛唱山歌可以和董永和七仙女的故事媲美。说着唱起了黄梅戏歌曲夫妻双双把家还，云娘也和他一起唱，他们都沉浸在那最美好都爱情故事里，仿佛自己就是故事的主角。岑颖在正月十六回来之后，在公社大院看到陈东勇，有意思的陈东勇身材更加挺拔了，原来是在云岭墟场里，云娘一句无心的话使陈东勇决心减肥，原来他们在学校里就是文宣队队员，东勇回乡后胖了，为了让云娘留下一个舞台英雄人物的光辉的形象，这个七尺男儿竟然每天跑步减肥，可见陈东勇对云娘的爱慕是多么的投入。这里就不知不觉地插入了陈东勇和云娘的情感故事，两人的故事在以后的章节里还有不少精彩的看点。正月十六，永峰和岑颖一起回家，岑颖因为旅途劳累走路滑倒，被永峰扶起，轻轻地抚摸他的秀发，拍拍他的后背，拥抱着他坐到树下。大家请看这段，两人就这么抱着彼此，感受对方的体温和心跳。岑颖头晕晕的，好像在梦里，他要让永峰多抱他一会儿，他双手不由自主的在永峰的背上轻轻的滑动着，那是铭心的刻划，是记载在生命史册的笔触。不管以后他们能不能天长地久，他只想多一点享受现在的拥有。在这个长篇里，永峰和岑颖之间的情感故事也有很多感人的描述，你一定有兴趣看的。土楼情人已经出版五年了，这是孤独的五年，宣传文学作品靠谁？但愿我这个情人不再孤独。谢谢大家收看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订阅我的频道。